黄明昊，你要不要跟我们讨论一下？太惨了，我要退出。三二一。为了保护专员，我们决定降低惩罚难度。就受金得了，就受金吧，看着也大气点。这里面咱就认识一个受金体和小楷体，小楷体很普遍，咱就不选它普遍，咱就选那个格路子的。飞白体和管格体真是没听过，没听过，闻所未闻。Justin， 我觉得基本上沈南没有在乎你飞不飞这件事。黄明昊，我的建议管格体，我的建议受金体。Round one。好，黄明昊自己做出选择。B。管格体 B， 管格体，那么正确答案是，太惨了，我要退出。三，二，啊啊！妈妈，一，哦，赢了，恭喜你答对了。Yeah！